今年大家好哈，准备读经啦吼。啊呢，这个叫做心经哈，咱要先读迄个心经啦，心经啊。来先开哦，看这本啊，《法界波罗蜜多心经》哦，啊有迄个字较大字的，先咱来先咧迄个字较大字的遐哈。好，现在读这个《法界波罗蜜多心经》哈，这字大字开始要读啊。法界波罗蜜多心经。前贤那个题目我帮忙处理一下。谢谢。这电脑拢关开了呀，这得按入去遐操作啊。那今年咧处理的吼，对啊。来了要读叫做《法界波罗蜜多心经》哦，来请先开。这字啊，这咱来练哦，迄个精神集中的吼，这心一处无事不办，就是讲足专心的吼。代志做较会圆满成功。这字较大字的这字啊，佫会当佫显的哦，佫显啦。后壁这字较大字的这对。要来读心经啊，法界波罗蜜多心经咱做伙念啦吼。观自在菩萨行深法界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明，亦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地亦无地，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法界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妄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法界波罗蜜多故，得他鸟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法界波罗蜜多，是大成就，是大明就，是无上就，是无顶顶就，令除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法界波罗蜜多就，即说就愿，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各位见人，即摆来练看，咱像讲考试官要甲咱考啊，咱看咱家己有法度念互顺啊吼。即摆咱拢来试验看，无看，有法度念就念啊，无法度念就爱看啦吼。好。这法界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法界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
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明，亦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地亦无地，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法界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妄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法界波罗蜜多故，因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法界波罗蜜多咒咯，咁是菩提法界波罗蜜多是大成就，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顶顶咒，能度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法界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哦，那是用念的念啊顺安尼较好，啊袂定大声会斗唔对伊。哦，故知法界波罗蜜多，我煞毋知接几个去啊。哦，是大成就啦。哦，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顶顶咒，能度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法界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就是劝人讲爱赶紧去求道哦。哦，真正无当赶囝孙仔迄，哦，拢会当赶紧求道哦，经常悲愿呢，安尼偌好咧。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一定要背起哦。我搁来念一遍啊，即马来甲修我坐啊啦咱这个练的过程有当时要做读了无足正确哦，即马来修我坐修好。搁来念最后一遍啊，法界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法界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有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明，亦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地亦无地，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法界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妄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法界波罗蜜多故，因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法界波罗蜜多是大成就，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顶顶咒，能度一切苦，真实不虚。
果酸，发这婆罗蜜多咒，即说咒愿，揭谛揭谛，婆罗揭谛，婆罗经揭谛，菩提萨婆诃。千年好出比哦，那你手安尼，对迄字安尼走吼，较袂叫袂记一个啊。咱的念头像啊，生活空空72遍，念呀跳当，念呀跳西安尼，所以用镜头啊到帮忙一个安尼，念到地镜头啊刷到地安尼，较袂走位啊。即马要来读大本的啊来读大本的迄本啊，爱上读经班这本啊，爱上读经班这本来现啊，看明了救苦真经一定爱要读熟的，明了救苦真经来，现来看明了救苦真经好，这来看啊，明了救苦真经，佛说明了救苦经，明了下世不为轻。听报济路灵山地，念花印证可三成，六界香缘三圣地，大正四川王陀心，天真修缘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经，云雷震开无基础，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间中华庙，九莲圣教归上圣，天安好庙随玉线，修缘显化在高东，南北两极连中属，分缘果结在中央，老庙降下通天桥，无应山前对合同。平日要上归家去，思念东来弥勒经，用心思念佛来求，多多金莲去朝圣，色金世来别相助，用意点地化成经，每日至心常思念。三灾泛滥不来亲，要向成佛群礼拜，上持聪明智慧心，有听舍人何说话，乐酸意马良无心，努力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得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神王来对贺，报数灵动下得清，三观大地诸比主，下罪天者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清点文部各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是为菩萨救众生，并领三十六万条，我必灵观跟随经，辅助弥勒成大道，保佑乡里的安宁。北方真武为众岁，青年弘法免神通，遐去做皮家日我。桥顶新罗七宝星，规定北方为水手，肃清诸恶挂甲兵，大求元人向义女，回公落地化为皮，四海兴亡来助道，国家上魂去天空，十方天兵护佛家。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回家去，转道三阳弥勒尊，无妨霹雳下下生，祝福南岩归正宗，
风来者下尽研究，凡下东来大壮英。平日踏路上凄凉，车神不敢来近身。凄凉一遍心痛快，凄凉两遍必超生，凄凉三遍心鬼怕。望量车魔化为勤，修持减累顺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巧手。十口所国语的吼，啊那台语读过做十巧手吼，啊念三遍的啊，啊就练哦足顺的，啊咱的元气会较足安尼，哦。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归天，命报济乐灵山地，莲花印证可三成，六界中原三圣地，大正四川王陀心。现今修完挂圣号，等待时持点神兵，分雷震开无基础，天下神鬼不安宁。身在人间中华庙，有莲圣教归上圣，莲花罗庙随玉线，修完显化在高东。南北两极连中枢，分圆高切在中央。南庙降下通天桥，呼应山前对合同。定日要上归家去，凄凉东来弥勒经。用心凄凉不来求，多多金莲去朝圣。昔日西来别上主，向日点滴化成经。每日至心上凄凉，站在不难不来亲。要向神佛勤礼拜，将其聪明智慧心。又听声人胡说话，罗旋意马念无声。南庙降下真天智，用心凄念有神通。满天星斗多下世，五方列set下天宫。各方神王来对贺，报数灵动查得清。三观大地诸比主，下罪天泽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清点文部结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金领36万将，五百灵官紧随紧，辅助弥勒成大道，保佑乡里得安宁。北方之母为将帅，青年弘法显神通，遐起坐骑日日月，桥顶神罗七宝星，为近北方为岁首，肃清诸恶挂大边，大求元人向义路，回光落地化为奇。四海灵王来助道，国家上魂去健康，十方天兵护佛萨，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专道三阳弥勒尊，武皇天命下下仙，修福南阳归正当。风来坐下真研究，凡下东来大壮英。今日岔路上凄凉，车神不敢来近身。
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两遍得超生，持念三遍神鬼怕，妄量邪魔化为尘，修持劫类顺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是求是。哦，就比较好，那个，过来练，过来练。哦，练到较少嘅哈。大个现在头前哦，第三遍的呢哦，个现在头前来呢。哦，来，看看。就比啊，做练练。弥勒救苦真经，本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为轻，命报济路灵山地，念花印净可三成，落在中原三圣地，大净四川王陀心，现今修完大圣陀。反害时至点神兵，分为正开无基础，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间中华庙，九莲圣教归上圣。天花老庙随玉线，修完变化在高东。南北两界天中树。分元古迹在中央，老庙降下通天桥，呼应山前对合道，定义要向归家去，持念东来弥勒经，用心持念出来求，多多今年去超生，悉地西来别中主。向义点黑化成金，每日至心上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向成佛勤礼拜，将持聪明智慧心。又听舍人土说话，罗选意马念无心。老庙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倒下世，我方列仙下天宫，各方神皇来对贺，各殊灵动查得清，三观大地诸比主，下罪铁蛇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天降文部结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金领30了万教，五别灵官紧随经，辅助弥勒成大道，保佑乡里得安宁，发放之母为将水。青年弘法显神通，遐起道奇夜日月，调定神罗七宝星，规定北方为最首，肃清诸恶挂大兵，大救万人向义路，威功落地化为田，四海灵王来助道。国家上魂去天空，十方天兵护佛家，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道三阳弥勒尊，武王得令下下生，修福南阎归正宗，风来坐下真言咒。凡下东来大壮经，平日踏入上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两遍得超生，持念三遍神鬼怕，妄量邪魔化为尘，修持劫类顺路径，练起真言。
归佛名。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巧手念起真言归佛名南无就是皈依的意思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巧手感恩真言足边安尼有练3遍好，即摆来要读必孝经这因为念久迄个气会较爽所以咱即摆这篇必孝经可能参加迄个考大状元的较少所以咱即摆来学习嘛，学习互念一句即摆咱对念安尼较袂遐忝安尼，拢有一个休困的时间安尼较袂遐忝好来必孝经天地众孝同心，来，即摆换真言读天地众孝同心，一个孝字传家安，来，咱读一个孝字传家安，孝顺人生孝顺主，咱读孝顺人生孝顺主。孝顺主地必明田，咱读孝顺主地必明田，甲念大声孝是仁道第一步，咱读孝是仁道第一步，孝主下世即为先，真个读孝主下世即为先，自古忠臣得孝主，来，请真个读自古忠臣得孝主，君选贤臣记孝廉。我即摆真个读呢，君选贤臣记孝廉，尽心尽力孝父母。我真个读呢，尽心尽力孝父母，孝道不独感谢亲。即摆我真个读孝道不独感谢亲。孝道贵在心中孝道贵在心中孝亲戚莫讳言，我真个读呢，孝亲戚莫讳言少互民间不息安尼。你念一点钟话元气，较袂堪一，袂堪一袂堪一就家己调整啦即摆要读讲要念袂落，少互人间不息回心佛孝天理还，自事不顺因不孝，专比孝灵感动天，孝道贵顺无他命，孝顺不分入中男，福禄皆由孝而得，天将孝主令万官，人人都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主口内有孝语，孝父面上带孝眼。现在公婆相比令尽孝，有乐孝来有乐贤，入得相明先合孝，三将四德孝在前，孝在乡党人亲近，孝在家中大孝欢，孝主逢人就款孝，孝化风俗人品端，今天孝主正家贵，祝贺孝主万保全，诸世为友孝历代，孝灵感动地合天，孝经孝文把孝传，孝父孝庙孝祖先，父母成主官为孝，领孝就是好儿男，为人领把父母孝，地位孝主照养还，同上父母不离孝，不孝受强莫怨天，孝主民在太和上，日孝出地自然安，亲在应孝不离孝，亲属离孝何悔然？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
孝主齐家全家乐，孝主治国万民安。我国皇顶皆因孝，因孝即是太平年。灵孝不在今何故？贤悌亲心是孝男，兄弟和睦敬为孝。忍让两字把孝传，孝将咱厝建真孝，孝养满面成亲然。父母相传正义孝，孝事关管亲命单。赶紧孝来公因快，亲友我孝受有天。精简为孝，方为孝，诸侯尽孝多言。孝顺全家孝是宝，孝性温和孝美甘。羊哥贵辱上必孝，何阿宽博孝亲然。为人若是不知孝，不如禽兽是可怜。必应万善孝为首，当知孝字是根源。良本行善也是孝，孝中文力孝九天。代代孝学，代代孝，孝义无穷，孝无边。出天复古不离孝，离孝人伦天特天。念必十遍千个孝，念700遍万孝传。千遍万遍常常念，消灾免难得孝天。哦，即摆佫念一遍吼，较顺的啦。拄啊安尼，较无完整，即摆甲念好完整的安尼啦吼。得孝经都有价值的啦，你佫来念得孝经啊哟，咱会忝，咱就该休息一下啊，该调整得孝经。天地上孝，孝当先。一格孝字全家安。孝顺明星，孝顺主。孝是顺主地必明贤。孝是仁道第一步。孝主社事即为先。自古忠臣得孝主，本选贤臣以孝廉。尽心竭力孝父母，孝德不多讲食事，孝德贵在心中孝，孝亲亲戚莫讳言，少好人间不惜孝，为心服孝天理还，诸事不顺因不孝，怎知孝灵感动天？孝德贵顺无他妙，孝顺不分路强难。福禄该由孝而得，天将孝主令眼观。人人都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主口内有孝义，孝父面上带孝然。公婆上边宁尽孝，有乐孝来有乐田。入地相明生合孝，三强四德孝在前。孝在乡党人亲近，孝在家中大小官。孝主皇人就款孝，孝化风俗人品端。清前孝主声价贵，事后孝主万古传。处世唯有孝历代，孝灵感动地合天。孝经孝文把孝观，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心主愿为孝，灵孝就是好儿男。为人应把父母孝，下辈孝主照样还。通常父母不知孝，不孝受强莫管天。孝主面带太和尚，
日後出地主連安，現在應後不地後，親屬地後何會然？後在心後不在貓，後貴實行不在言，後主地家專家樂，後主地國萬民安，我國同天大日後，日後即是太平年，令後不在平和母。現體親心是好男，兄弟和睦即為好，陰陽能二八好轉，好將難處見真好，好用滿面成情然，父母相傳正義好，好事官半親也端，趕緊後來光陰快。心有我好，修有天，精簡為好，方為好，事後盡好，多往言，好順傳家好是寶，好行溫和好利剛，有個歸入上帝好，何阿萬福好親然，為人若是不地好。不如禽獸是可憐，必應萬善好為首，當必好義是根源，良分平遷也是好，好強會力小求見，大哉好何大哉好，好義無強好無邊。故見故故不離好，離好人倫見得見，良知十變千個好，良知百變萬好轉，千變萬變雙雙良，消災免難必好見。來見了哈，還有必好聽哈。哦，今仔來吼，這道志宗旨一定愛背啦吼。練一下啊，學迄輪啊，學順一下啊，歹勢。哦，按照順一下呢，講話較清楚。道志宗旨正天地，禮神明。愛國重視，敦品忠禮，好有禮，重師尊，信朋友，和鄉鄰，解惡向善，光明五倫法德，遣發五教聖人之惡志，核遵屬於公祥之鼓勵，悉心電路。熱氣修真，恢復本性之自然，啟發良知良明之至善，記念立人，記達人，萬世界為清平，化人心為良善，記世界為大同。安尼來念禮運大同篇吼，禮運大同篇，大道之行也，天下為公，專言以靈，剛性修惡，個人不動，親其親，不動助其助，書諾有所將，眾有所用，有有所用，官管婆娑貴職者，皆有所用。男有分，女有歸，其非也，不必重於己，令其不出離心也，不必為己，是故無必而不兵，得chấp亂職而不作，故為何而不必，是為大同。這個讀了。
个伫头前哦，道之宗旨读我啊，这啊，尔念法较少个哦，安尼上少就一科大状元哦，好来要来搁读啊，道之宗旨敬天地，礼神明，爱国重视，敦品同礼，孝父母，重师尊，信朋友，和乡邻，解恶向善，光明五伦八德，遣发五教圣人之恶止，确遵守为公常之鼓励，悉心定律，照假修真，恢复本性之自然，启发良知良能之至善，以立立人，以达达人，万世界为清平，化人心为良善，以世界为大道。礼运大同天，大道之行也，天下为公，专贤以灵，刚性修我，个人不独，亲其亲，不独助其主，事恼有所将，动有所用，有有所长，官官孤独为职者，该有所用，男有分，女有归，彼起地啊，不必重于己，令其不出离心也，不必为己，是故无必而不应，得欠乱职而不作，故为何而不依，是为大道。安尼今年拢爱练4个。好来，要读太上清净经来显过。现在教会太上清净经啊，太上弥勒尊道德天尊清净经，太上清净经，老君愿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大道无情，分行日月，大道无名，供养万物，我不知其名。光明月道，无道者，有清有道，有道有静，天清地道，天道地静，男清女道，男道女静，根本流满，而生万物，清者独之源，动者静之基，人灵常清净。天地色界归，无人心好清，人心了智，人心好静，而欲天静，常能见其欲，而心自静，定其心，而心自清，自然六欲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能者。为心未定，欲未显也。能显之者，内观其心，心无其心；外观其形，形无其形；观观其物，物无其物。三者既无，非见而空，观空亦空，空无所空，所空亦无，无无亦无。无无亦无，当然相即，即无所即，欲其能生，欲其不生，即是真正，真常应物，真常得性，常应常静，常清净义，如此清净，渐入真道，既入真道。名为一道，虽名一道，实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一道，行我之者，可传圣道，若分外，
上师无精，下师好精，上调不调，下调急调，急调其者不明道德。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唯有妄心，亦有妄心，即经其行，亦经其行。即叫万物，亦叫万物；即生贪求，亦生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忧苦身心，变则毒药，流浪生死，相沉苦海，顶失真道，真常之道，我者自定，定我道者。上清净义，爱搁念了哈，爱搁念，爱上清净经搁现在头前，要搁念一届哈。足好个哦，清净经足好个哈。爱上清净经，若分化，大道无形，性欲天地。大道无情，分明日月；大道无明，中庸万物。我不知其名，功名惑道。无道者，有清有道，有动有静。天清地动，天动地静。南清入动，南动入静。根本流远。而生万物，清者独之源，动者静之基。人灵相清净，天地色大归。夫人心好清，而心了之；人心好静，而欲天之。相灵天其欲，而心自静；静其心，而心自清。自然了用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灵者，为心未平，欲未见也。灵见之者，内观其心，心无其心；外观其形，形无其形；反观其物，物无其物。三者既无。为见于空，观空亦空，空无所空，所空亦无，无无亦无，无无亦无。当然相即，即无所即。欲其灵生，欲必不生，即是真经。真常应物，真常必成，常应常经。常清净义，如此清净，渐入真道，既入真道，名为得道。虽名得道，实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得道。令我之者，可传圣道。若分外，上师无精，下师好精。上调不调，下调急调，急调之者不明道德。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唯有妄心，亦有妄心。即经其行，亦经其行。即叫万物，亦叫万物。即生贪求，亦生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忧苦身心，变则毒药，流浪生死，相沉苦海，顶失真道，真常之道，我者自定，定我道者，常清净义。感恩啊！安尼对哦，会上介好，会当较圆满会上介好。谢谢啊！最后一篇啊咧，真好，拄比较积极。咱今年有几啊个月啦，所以当一像爱读册安尼就读落来咯，较毋免一句啊，咱一句安尼，安尼会当省真侪时间啦，安尼加读一遍安尼复习啦，来最后一篇啊，
诸诸地家结缘礼明节气煞少丁笃，要瑞月精结，地分变色，端色蒙糊，必亲自检点，一脚一环，同书来处分，惯思惯理，应念物力为干，以妙而丢妙，无临咳而骨正，诸方必须欠约，宴客切勿流连，气枯即而结，欢好性金玉，饮食欲而精，愿所如珍馐，不应花恶，勿无良田，三果六果，是阴道之媒，地理切交，非归公之福，东坡不良准理，切切切义严重，所中虽远，戒事不可不行，子孙虽愚，经书不可不读，其心不其参考，教主要有义方，莫贪意外之财，莫因贵良之酒，以见挑莫业，无占班仪，见强破亲邻，自家温顺，克服成家，理无纠遐，论上怪春，立见消亡，兄弟兄弟，处分得润官，中有瑞月，以发宿事业，听听不言，怀骨肉，气势强夫，强主宰，不富有，不成人主，计入叠加赛，无所重贫，带色有色女，物计互量，见富贵，而生俭用者，最可耻，如贫穷而作交泰者，皆莫信，其家改正上即上向，处世改多言，言多必失，不是世业而能逼孤寒，无贪口好而自杀生情，歪僻自私，非我必得，非自甘，家得难行。暗恋恶了，就必受其累，屈自老成，急即可相依，因兄发源，安彼非人之正数，当忍耐三思，因事相争，见知非我之不是。自平心暗想，是非无量，受因默无，凡事当流依地，得意不宜在往，人有依境，不可生惰即心，人有何患，不可生披形心，先欲人见，不是真仙。恶向人知，便是大恶；见色而起淫心，报在车女，力愿而用暗箭，何言子孙？家门和顺，虽养孙不给，定有遗患，不可早晚，就容何无疑，自得之乐。学书自在圣言，为官心存君国，修训安民，顺时敬天，
为民欲处，祝贺今年，诸平罗书，诸主地家结缘，将祝诸批啊，感恩今年大家做伙来学，做伙来读经吼。咱若有功德爱回向咱咱的七世父母，若有功德回向咱的七世师长，若有功德爱回向咱的元神祭祖，若有功德爱去回向跟家己本人病况减轻啦心情平静啦心不贪恋，意不颠倒啦如入禅定若心会清净，安尼无烦无恼，安尼就做有价值做好。感恩前人食茶行气血流通，身体足健康好，感恩前人，祝彼谢谢学经好，自家注意咱有照祖宗的交代，拢有咧读经快手的病。有今年是有要讲故事呢？